好，欢迎来到面具人的频道，我是 Sandra。随着 Luna 爆雷 UST 脱钩之后，从上周五开始呢，市场上关于 Stace 脱钩清算的恐慌情绪就开始持续的蔓延。那这其中有很大的一部分来自于是因为对 Stace 的不了解。Stace 其实是一种 ERC20的代币，它是 Lido 协议中的抵押以太币。代币在存款时铸造，赎回时销毁。Stace 代币呢，余额与 Lido 抵押的以太币1:1挂钩。当预言机每天报告总股数的变化时 ，Stace 代币的余额就会更新。那关于 Lido 的去中心化质押协议究竟是什么？到时候会再拍另外一支影片跟大家介绍。在生命周期的绝大多数时间内 ，Stace 与 ETH 基本上呢都是1:1兑换的。虽然 Stace 在前几个月波动性很大。每个 Stace 的价格从0.92到1.02以太币都不等。那随着流动性的增加和时间的推移 ，Stace 与 ETH 的兑换比值呢也变得越来越稳定。那除了就是受到 UST 脱钩和 Luna 崩溃的影响 ，Stace 呢也受到了一定的影响。由于 Stace 与 ETH 相对稳定的1:1兑换比率属实，很多人就错误的认为 Stace 也和 ETH 挂钩。但是事实上 ，Stace 并不是与 ETH 严格的锚定，1:1的兑换比率也不是 Lido 的必然要求。Stace 实际上会依据质押以太币的需求或是流动性进行市场定价，而非简单的锚定。那会影响到 Stace 价格的原因主要有4个，其中包括流动性溢价风险、Lido 协议风险、信标链推迟风险以及杠杆玩家清算风险。而引发 Stace 清算的原因呢？杠杆清算风险是目前引发恐慌的最大原因。在6月11号的时候 ，Stace 脱锚，那价格呢跌到0.95以太币，市场上的投资者们也开始就是对以太币的信心大幅下降，币价一路下跌，今天甚至来到最低点$1180。目前也还是没有看到就是任何止跌的迹象。很多的矿机也开始纷纷的逼近了关机的价格。可以说 ，Stace 脱锚除了有 Luna 事件造成的影响，而进一步加剧此次 Stace 脱锚的原因，还有恐慌的原因，而这呢，都很容易导致进一步的清算。再加上最近就是加密借贷平台 Celsius Network 进来，就是频传各种负面的消息，导致人心惶惶啊。那就是前几天根据 Twitter 的用户 YieldChat 6月6号的分析，他声称从技术层面来说 ，Celsius Network 可能已经资不抵债。那这个项目呢，一共有100万颗的以太币，但是只有26.8万枚，也就是27% 是有足够的流动性的。那另外44.5枚拿的是 Lido 的 Stace。而按照当前 Curve 的汇率呢，只能换出28.7万枚以太币，最后28.8万枚直接就是质押进了以太坊 2.0 的合约。那如果按照每周5万枚以太币的速度 ，Celsius 在5周内就会耗尽具有流动性的以太币。在 Celsius 被资不抵债的消息缠身的时候呢，Dirty Bubble Media 更是爆出 Celsius 丢失客户3.5万枚以太币，却一直隐瞒这个消息长达1年之多。而就在今天6月13号早上10点多的时候 ，Celsius 毫无预警地发布了公告，宣称由于极端的市场条件，我们宣布 Celsius 将暂停所有的提款。兑换和账户之间的转账。官方表示呢，之所以会采取这一个行动，是为了使 Celsius 能够更好的履行这个提款的义务。他们甚至强调，为了整个社群的利益以及保护用户的资产，我们采取的行动是必要的。那最终的目的呢，是稳定流动性，并且尽快的恢复账户之间的提款、交易和转账。但是奇怪的是哦 ，Celsius 在暂停提现这些业务的前3个小时，根据 Etherscan 的数据显示，被标记为 Celsius 的地址向 FTX 交易所转移了5万枚的以太币。所以目前到底真实的情况是怎样，也没有人能够知道。官方甚至也没有声明暂停提款到底是到什么时候。
所以也有很多的用户呢就开始痛批 Celsius 的这项行为。在 Celsius 一系列的负面中提到 ，Celsius 的 ETH 仓位有很大的一部分是 Stace。那依照当前已经5%的花点来看的话，交易所深度不足这些问题，那如果必须动用到 Stace 偿还客户的仓位的话，那将会有可能会引发巨额的损失。如果想要控制这些损失，很大的部分呢就会取决于 Celsius 的短期变现能力，以及以太坊合并是否能够顺利的照时程进行。不过从市场的表现来看，脱锚也反映了市场对于 Celsius 的信任度不足，才会进一步的引发恐慌的抛售行为。那今天的分享呢就告一个段落，喜欢的朋友们可以订阅面具人的频道，这样才不会错过每天最新的分享。那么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